是历经跟登要的归宁大喜之日，我是今天的特派记者一只高，我们要让所有的亲朋好友对历经跟登要说出最好的祝福，我们从这边开始吗？ Go！ 干丹要归宁啊，公公归姑啊，祝福的话给因好不？干丹一个姑就好啊。他们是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啦！我们祝他永浴爱河，万事如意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登要和历经幸福美满。哇，你好棒哦！谢谢，谢谢。今天恭喜你，今天是你大喜的日子，我们很开心。赶快，赶快，赶快一起绑他。这一期恭喜你结婚，现在是要幸福哦。哦，要进入人生的另外一个旅程，祝福你哦！要永远跟你老公幸福哦。小金，祝福你幸福快乐，早生贵子，永远幸福。今天是我们登要跟历经的大喜之日，帮我们讲个祝福的话好不好？好。要讲什么？历经还有那个罗小亚，恭喜你们两个结婚了，然后祝你们永浴爱河。然后我相信你生的 baby 一定会非常的可爱，像你身材一样的火辣。然后呢，就是应该是女儿，女儿就像妈咪了，像妈咪才会对哦。好，那我应该这样子该够了吧？可以了吗？历经应征历经进来的简董，说一下祝福的话好吗？哦，历经你终于嫁出去了。那我觉得说你是我看过你们我所有。同事里面你们算是最登对的，祝你们永远幸福快乐，谢谢。丽晶，祝你永浴爱河，然后每天都过得再像谈恋爱的日子一样，谢谢。师父，你终于嫁出去了，然后祝你幸福快乐。小晶晶跟罗登要，你们两个不可以吵架，一定要好好的相处。最爱你们了，祝你们永远都幸福。丽晶登要一定要幸福哦，更恩爱。好了吗？这么简短，讲一下祝福的话。祝阿姨，祝阿姨天天开心，天天健康。然后每天开心过日子，好了吗？跟登要的大喜之日啊，访问跟他们讲两句祝福的话好不好？简单的一两句就好了。祝福他们新婚快乐，早生贵子，谢谢，感恩，谢谢。办得很好。祝他们百年好合，然后早生贵子。是要麻烦大家帮我们讲一两句祝福的话，给他们做纪念好不好？每人人都有奖，不用不用，没关系，我们从祝他们幸福美满呐、啊。谢谢，你们两个要幸福哦。好、啊。祝你们长长久久，恩恩爱爱。金跟灯要祝你们幸福美满，永浴爱河，爱你们。丽晶，祝你很幸福，永远美满哦。然后以后要还我们。祝你新婚愉快。变得好可惜哦，你结婚了，要不然本来打算把你娶回家的。祝你早生贵子。非常感谢以上各位亲朋好友的祝福，那个登要跟丽晶祝你们幸福快乐，结束，谢谢。